小新姐姐，快来尝尝，这个是我精心熬制了2个时辰才熬好的粥，老香了。除了上堂的份例，加餐需要额外付费的。你这般破费，放心吧，都记你账上。再说了，这么好的老母鸡，以我的名号可舍不下。如此甚好。怎么样？不错，有进步。多练自然会有提升。为了煮好这锅粥啊，我可是试了29只鸡。这是第30只。放心吧，都记你账上。30只。啊。